真的！哎呀！今天到这里来钓，就是来拼大家伙的。我看我的运气怎么样啊？因为夏季的时候本来就是钓这些稀奇古怪的鱼比较多一点，右手啊始终比左手的力气要大，是吧？开干！换掉啦！5号线真扛不住，我现在用6号了，保险一点。钩子也是，你看钩子我换到暴力的9号。钩子大一点有个好处，没那么容易爆口。小钩子很容易爆口，6号线应该够了，再咬一下我就让它。哇！哇，这个有点狠哦！哇塞，谁来给我猛嘛？真撑不动哦，他。你说5号线的吗？能不断？我不说吹牛啊，这一条7、8斤肯定是有，是吧？所以还是要有这个钩子啊。弓都弓不动我操！我在水底下像个拖拉机一样。这个鬼天气，你说是很热，它钓一会儿的话，它一起风了。现在风很大，我们要早点收工，赶快回去，因为现在外面的水也浑了。钓一条跑一条，钓大鱼啊，就是很痛苦的。我跟你说，一个地方如果是大雨连干，那是不可能的，是吧？这条鱼可以吧？这条鱼真不小哦，你没看吗？海里面，这
真实的我应该走向哪边？